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历史百家。人世间所有的分离，都是为了更好的重逢。美好的日子总是那么的短暂，春节假期结束了，朋友圈弥漫着开工红包的味道。为了记录春节这一人类史上最大的迁徙活动，我们征集了一些父母送你离开的样子。以往都是父母目送我们的背影，今天让我们看一看父母送你离家的样子。网友妹，老妈送我出门时的目光，一直鼓励我无惧前行。多少人在离家时不敢回头，转身已然泪下。出门开工的有目标有希望，而留守在家的人却守着寂寞和期盼。平静的生活热闹一番后，又回归寂寞，然后再期盼着新的一年儿女回家团圆。各种无奈，只有留着的人在时光中慢慢咀嚼。安徽同龄网友倾心相待，我就那样看着妈妈给我装这装那，塞了满满的一后备箱。她笑了，满满的爱。我却偷着哭了，深深的愧疚。远嫁的姑娘，回不去的家。网友误，这张外婆送我的图片，无法表达的心情。他们的要求不高，就是常常看望一下他们，多问候一声。网友一面人，老家还剩奶奶一个人了，一年只能回来两三次，走的时候奶奶抱着儿子喘气，也要坚持送我们。隔着两代人的爱，莫名的鼻子发酸。一面人的父亲去世，自己嫁去上海，还好家里有姑姑叔叔们陪伴老人。网友无名，离别的伤心泪水滴落下。我们都是在和亲人渐行渐远着，为了理想我们奔赴远方，故乡是我们最后的精神寄托。网友梵高的向日葵，早上7点，零下2度，爸妈非得下楼送我们，妈妈不停地在车窗外叮嘱我儿子，要听妈妈话，不要哭闹。妈妈泪水在眼里打转了很久，还是流下来了。我赶紧说，赶紧上去吧，下面凉。这辈子对父母最不孝的莫过于远嫁。父母送我们的样子让人心痛，却也在激励着我们为了更好的重逢在异乡努力拼搏。不正经鼠鼠团队原创版权作品未经允许严禁转载，侵权必究。